之后呢，要在大树口中再说好一点讲，就是这位蔡执行长，这样讲够厉害了吧？我们中国人真的很有智慧，孔子讲的每一个阶段，我真的觉得说，我们每个人来到这个地球上，来到这个世界上，都是有使命的，都是带着天命的。我就在想说，奇怪，为什么我有一个这么好的？我真的很感谢我的父亲，给我很好的家庭教育。然后我从小心就特别的柔软。我记得小时候啊，我们上这种课的时候啊，不要写我的志愿吗？然后呢，我记得我的第一个志愿是写，我想要当警察。我觉得我想要这个社会好，我想要除暴安良这样子。可是后来我发现我体力实在不太好，然后就可能跑不动，就当坏人这样。所以后来我第一个志愿呢，我就写说我想要当护士，我想要帮助受伤的人，他身体受伤、心灵受伤，我都很想帮助他们。可是后来发现呢，每次学校打预防针排队的时候，拿到我前面的第二个的时候呢，我整个就会脚软这样，因为我不太能够见血。后来呢？我长大了之后，我出了社会，我其实一直从事的都是跟幼教相关的工作。我觉得小朋友这是未来的主人翁。我做了十几年的围棋老师，我目前还是桃园市围棋协会的理事。那我记得我的第一堂围棋课，我的围棋老师就告诉我说：“棋如其人，第一个是围棋的棋。”他说：“下围棋会反映出这个人的个性。如果有一天，当你发现你的棋力上不去的时候，就是你的心性、你的修为需要再提升的时候。”那我就觉得太棒了。我一边教小朋友棋艺，其实我是在培养他们的品格。我好喜欢这个工作。在这个中间的同步呢，我接触了杂志社。我觉得媒体对这个社会的影响真的很大。作为一个媒体人，他是有社会责任的。有一期在去年的时候呢，我所服务的这个看杂志，我跟我们编辑部推荐，因为那一年刚好是我们国际服务的 RI Gary 黄启田黄总监，他当选那个国际的服务社长嘛，然后呢刚好是那个时机点，那我觉得服务人的精神付出服务非常的可贵，所以呢我们就做了一篇这样子的这个专题的这个报道。所以呢身为一个媒体人，我一直觉得说，哎，我能够再为这个社会做点什么。在这个同步，我接触到了神韵。我等一下放一段神韵这十年来在国际间演出的时候，很多人，很多西方主流社会的人，他们受触动的那个情况。在放影片之前呢，我想再说一个小故事，就是我的阿嬷。我记得我小时候呢，因为我爸从小叫我们要孝顺嘛，然后我们那个年代呢，电视只有三台，我那个年代啊，就只有三台，哪三台？哇，我们大年纪就差不多，这样就好沟通了，这是一个陷阱题。然后那时候因为每次播新闻的时候都是国语嘛，然后阿嬷听不懂那个闽南，阿嬷听不懂国语，所以我就要把它，我小时候国语又不好，因为我们那个年代上学，你讲那个闽南话被罚钱。然后所以呢，推行国语教育嘛，所以那时候我爸就跟我讲说，哎，阿妹啊，他都叫我阿妹啊，我说阿妹啊，你要在那个放学的时阵啊，吼，电视上在播新闻，你得爱翻译给阿妈听。然后所以我每次最开心的事情就是放学我写完功课，我就拉着阿妈的手坐在那个摇椅上，我说阿妈你在这，我今嘛讲那新闻在播下面给你听。那时候的新闻其实都还蛮简单的，如果你有印象。虽然都比较制式，但是不会有太惊悚的画面出现。你在多几天，我跟阿妈说：“阿妈，今麦新闻内底咧讲吼，这个人甲迄个人抬死咯，还是抬死咯？台语真的很难发音。好，台人抬死咯。”我印象真的很深刻。那时候阿妈呢，就从她的摇椅呢就站起来，然后就拿着她的佛珠。就走到窗户旁边，看着天空，然后就说了一句：“是你吧。”其实我那时候很小哦，然后再来是我台语其实不好，我不懂“是你”是什么意思。可是慢慢的，我长大之后呢，我就会发现说，这个世界上怎么“是你”的事情好像越来越多。一直到有一天，阿妈跟我讲说：“阿妹啊，就乖，阿今仔开始，你唔要再讲新闻给我听了。”即卖新闻，阿妈听了会惊。我当然知影阿妈在那惊什么，所以我从小的一路的历程，我就在想，我能够为这个社会做点什么。回到我刚刚讲到的，我第一次看神韵的演出的时候，我非常的感动。我不是一个从小学艺术的人，我对音乐跟美术不是非常深刻的了解，但是神韵每一个
节目它传递出来的讯息居然会让我感动的流泪。我带我的父亲去看神韵，我发现他也感动的流泪，他有一种非常温暖的感觉。我的孩子今年上大学二年级，一对双胞胎，我第一次带他们去看神韵的时候呢，是他们国中的时候。我那个老大180公分的大个子走出来剧场的时候跟我说，妈妈，我一定会孝顺你。我觉得我那张票发得好值得。我们现在呢，先来欣赏一段哦，在国际间呢，他们看完神韵之后，他们对神韵给予什么样的赞许？I'm shocked. I can't praise the show enough. I have traveled this earth probably to every corner. I've never seen anything like this. It's unbelievable. Magnifique. I'm incredibly inspired after coming tonight. I feel 30 years younger. Normally I'm bored when she takes me to these things, but I loved her. I could go another couple hours. It was just amazing. Describe it, they're gonna go, what? Do you have to see it with your eyes? How many things you see in life that touch you and make you that hopeful? I'm not ashamed to say it, right? But it just had to move you because there's not enough of that now in the world. Every seat is taken. I can see why now. The most enjoyable part for me is seeing my daughter just smile the whole time. It made me feel like coming home.The feelings that they make in your heart and your soul, it's, I'm speechless. It was really beautiful. Just like 刚刚有一位观众他讲的说，有什么样的表演可以让你看的时候不但感动，而且升起希望，这就是神韵的力量。那么今天呢，要为大家介绍的呢是。神韵的演出，我简单的形容一下，因为我们这边有没有看过神韵的好朋友哈？这个是神韵呢去年的节目册，他舞台上表演的是中国古典舞，他用中国古典舞来演绎中国5000年来一些经典的故事。他每年节目都不一样哦，比如说之前有演过花木兰代父从军、岳飞精忠报国，还有穆桂英，就是很多很多的故事。那他也会演一些民族民间舞，然后呢，舞台上表演的这个呢，他。舞台的下面前方，后面一直有怪兽的声音，就是舞台的下面前方呢，有现场的乐团伴奏，然后舞台的后面有高科技的动态立体贴幕，它会随着剧情去做变化，它是 3D 动画，不用戴眼镜，这个技术目前是好莱坞都做不出来。那神韵的每个艺术元素都非常的吸引人。总部设立在纽约，我今天要特别介绍的是神韵的音乐。音乐之所以动人心弦，一定有它的内涵。我觉得中国字真的很有意思，成语啦哈。我以前对动人心弦这个四个字呢，感受不是那么深刻。但是我听神韵音乐的时候，我了解到什么叫动人心弦，也就是说每个音符会打到我们身体里面去。我举一个例子，就是2015年那年，大家猜猜看，这是哪一个节目的剧照？三国，然后孔明，然后呢？哎，草船借箭，哎，团队人是谁？我们给他掌声好吗？好酷哦！因为我们今天介绍的是神韵交响乐团，我们来试试看哦。很多观众说，神韵的音乐它是有画面的。我们之前呢，一直听到，比如说我们回想出一些电影，它的电影配乐，我们印象很深刻。我觉得神韵音乐最厉害的地方。就是你听音乐的声音，你脑袋里面就会有画面浮现场景，而且会让我们有所启发，有所思考。三国演义这个就是说三国这个孔明借箭故事，我们大家耳熟能详。我简单的来说，就是孔明在三国那个纷乱的时代，应该要一起奋斗的盟友里面有一个周瑜，对他非常的嫉妒，他就是千方百计想要置他于死地。他们两国面对的是比他们军力要多10倍的曹操。我觉得反映在我们现代上，我们在做生意上，有时候一起合作的伙伴能不能齐心，在这尔虞我诈的这个商业的社会脱颖而出。其实讲的那个团队，我觉得反映在故事里面，我们有很多东西可以借鉴的。
那我现在呢，先为大家来做一个就是引导聆听哦。等一下我会放神韵交响乐团在舞台上演奏这首曲子。那中国的乐器呢，它能够表达心境哦。神韵的交响乐团，它最特别的是它把东方跟西方的乐器合璧在一起。西方的乐器非常气势磅礴，东方的乐器能够表达细腻的情感。等一下呢，我们听到音乐的时候呢，我们会听到竖琴的声音。竖琴像水波一样，表示这个场景呢是在长江上，那时候20艘的草船连接在一起，曹操带着他仅有的少少的士兵要出去取曹操的剑，结果怎么样我们不知道。喇叭声响起的时候呢，那时候你可以感受到将士一心齐心奋力的划着那个草船沿着长江北上的时候，在那个船上有鲁肃，有孔明。鲁肃是要来帮助这个孔明诸葛亮的人，他其实非常的担心，他完全不知道诸葛亮要做什么。所以那时候有法国号响起，还有二胡跟琵琶的声音呢，我们可以感受到曹操在那种紧急的情势底下，他心情用一句现代的人的话讲叫淡定，好奇妙，气势磅礴，可是传统乐那个东方乐器出来的时候，他却非常的淡定。你会在想什么样的人在那种情境底下他能够有那样的修为哦。然后呢，当船呢慢慢的靠近曹营的时候，音乐戛然停止，我们会听到击鼓声咚咚咚，战鼓响起，然后呢慢慢的小提琴还有喇叭的声音合奏进来，我们就可以感受到一种紧张的气氛了。也就是说大战真的开始了，这一切我们谁都不知道。在大雾底下，曹操那边的军民呢感受到有人擂起战鼓，什么都看不到，所以他只能派他的弓箭手往水中射箭。那时候小提琴的演奏非常非常的急促，慢慢的我们听到那个小鼓的声音，就像那个箭呢射在稻草人的声音的那个身上这样子。然后一边传身受箭之后，又太重倾斜嘛，所以那时候小提琴呢在集体合奏拉出那种像拖着重船在转向那种的那种声音，真的很奇妙。然后另外一边继续受箭。10万支箭齐刷刷的射在草船上之后呢，我们会听到我们中国传统的喜庆丰收的声音，就是那个把锵锵锵庆丰收。然后呢，我们可以想象的好像是整体的士兵齐声的高喊谢谢曹丞相的箭。那么接下来呢，我们就一起来欣赏这首草船借箭。
跟我一起的伙伴能不能齐心。当对外面呢有敌人伺服的时候，或是有人对我有敌意的时候，我能不能有像诸葛亮这样的胸怀哦，以大局为重去做思考，我是不是可以把事情做得更好。我想好的音乐呢，就是能够启迪向上，而神韵做到了这一点。在美国呢，有一个家庭医师塞尔穆加，他听完神韵的交响乐团之后呢，他说了，神韵的音乐非常的有治愈力，可以让一个人的心灵发生变化，让你思考，让你变得善，有爱心而慈善。这个秘密来自于哪里呢？就来自于中华五千年的神传文化。我们都知道，不管东西方最早的艺术其实都是敬颂神，敬颂自然万物，所以它可以跟我们内心每个人心里面那种纯正善良的心，其实是很能够沟通的声音。那神韵音乐的创作呢，我们讲东方音乐它是五音，哪五音？宫商角徵羽，答对了。宫商角徵羽呢，它其实也对应着我们人体的脾肺心肝肾，也对应着五行金木水火土，然后其实也对应着五常，不是大肠包小肠而是就是我们的伦理、慎意、仁礼智。也就是说，当我们听好的音乐的时候，现在有很多音乐疗法，我们听好的音乐、和谐的声音的时候，它会把我们身心里的频率调到一个和谐而且稳定的状态，让我们在做出很多事情判断的时候呢，其实拥有更清清的头脑，可以去处理事情。那么这背后的力量呢，就来自于神韵音乐背后它具备的纯正的能量。It's a wonderful culture. All good things are beneficial to humanity in general. It's always heavenly. Seriously, I love our whole music like this tonight. This show like makes you live 10 years more. 能正能量，它给人那种很温暖的力量。I'm in pain 24 hours a day, and I don't take pain pills because they do not work. And I lost myself in music tonight, and I don't feel any pain right now. 当现代人震撼于这种现场感受时，也许没有意识到，这背后牵系着的远古的智慧。古汉字当中这个药啊，来自于月，月呢再加个草字头就是药。中国古代就知道音乐可以治病，现代音乐已经就是治病。悠悠五千年中，天人合一、万物有灵的宇宙观，贯穿了中国文化的方方面面，包括音乐。《史记》道：“乐者，天地之和也。”德音雅乐，顺应天地万物运行和人体养生之道，具备纯正的能量。有人说工商讲这个，其实跟中国的金木水火土就五行有关。工是动词，它对应着你的器官脾胃。听宫内的音乐时暗响，可以利于你的脾胃。脚你属木嘛，它是可以疏通你的肝。过去的人赞扬美德的声音就德音雅乐嘛，使人体器官各方面结合，实际上它就是有一个治疗的效果。现在的音乐很多是有人之间噪音，对吧？就是乱的，就是刺激你的感官，对你身体是有杀伤力。神韵要求不用现在说话。有很多专业的艺术家，他们去看过神韵的表演之后呢，他们就说：“哎，神韵超越了一般的商业艺术，他在做文化重建的工作。”那回到我们神韵的本身哦。神韵呢，2006年在美国纽约成立，2007年开始世界巡回演出的时候，就一个团，有舞蹈演员、伴奏演员跟他的技术工程人员。后来呢，经历了2008年，那一年哦，世界上发生一件大事，金融海啸，其实对各行各业冲击都非常的大。可大家知道吗？神韵经过2008年之后呢，到2009年，逆经济寒流而上，扩编到3个同等大小的演出团。现在是4个团的规模，那里面的演出呢，它就是把5000年来一些经典的故事呢，用中国古典舞的形式，配以现场的乐团伴奏，搭配背景的高科技动态天幕，以及它每一个每一个节目呢，它都有手工定制的服装。4年来，每年节目都不一样。我们这边有算术特别好的人哦，我们来想象一下哦，它的每一首音乐都是原创，每一年将近20个节目，神韵演了10年。
他的创作量大概是多少？将近200首，这是非常惊人的创作量。我记得上一次苏显达苏老师就是那个小提琴手，他在访问我们神韵的一个就是说主要的乐团演奏家的时候呢，他就说了这么一句话，他说东西方乐器合璧，外行人可能不知道它的难度有多高。他说他有一次拉着小提琴跟国乐团配合演奏，他说因为两者的音律不同，你要能够协调在一起的话呢，必须要作曲者、指挥家以及演奏者都要有很深厚的东西方文化的底子跟了解这个音律，你才有办法可以做到这一点。神韵交响乐团在很多观众的期盼之下呢，2012年那年诞生了，独立的要上舞台来做独立的演出。那时候呢，有一个我们比较耳熟能详的人，就是被美国音乐杂志评选为最优秀演奏家的小提琴家林兆亮先生。他在美国看过两次的神韵，他说呢，现在不论是在世界上任何一个国家哦，他还没有看过能够这么成功的，因为一直有人在尝试，但是可以把奏这么成功呢，就是神韵交响乐团。而且他给艺术界指引了一个新的领头的方向，真的非常的棒。这里有一个好动人的小故事。2012年那年，神韵把三个艺术团的乐团集结在一起，登上了每一个音乐家都梦想登上的一个音乐殿堂，就是美国的纽约卡内基音乐厅。在美国他们有一个笑话，就是你如果没有上过百老汇，你不要说你是优秀的戏剧人，你如果没有登上过卡内基，你也不算成功的音乐家。大家知道吗？2012年10月28号那天，神韵在卡内基演出的时候，碰到了美国东部50年来最大的飓风Sandy飓风。那时候纽约市长呢在电视上说，大家尽量不要出门，公共的交通工具也是停驶的，全面瘫痪。但是大家知道吗？那天在卡内基音乐厅2800个座位爆满，演出结束的时候，观众三度起立鼓掌，又加演了3首安可曲。当时呢，纽约有个音乐评论人，他是这么说的：他说，西方音乐哦，自贝多芬跟李斯特之后，200多年来没有重大的突破。我们今天在卡内基音乐厅诞生了人类音乐史上的新辉煌。我记得那个飓风之后，台湾政府那时候是马英九执政的时候，我们还有捐款给当地的居民。我们可以想象那时候灾情是多么严重。也就是说，这些慕名而来的，他们可能是开着私家车过来的，非常的令人感动。03年之后，因为他已经打出知名度了，所以神韵交响乐团呢就在北美地区，主要是北美还有加拿大那边呢的各大剧院开始展开了他巡回的演出，就是4年的时间。还有波士顿交响乐厅以及华盛顿甘乃迪艺术中心，这个艺术中心它非常的特别，因为神韵每年也都在那边演。基本上要登上这个华盛顿甘乃迪艺术中心，你如果没有特殊性，没有你一定的表演等级，没有一定的代表性的话，这个剧院它是不让表演的。而神韵每年在这里表演呢都是爆满。他们在北美巡回之后呢，美国有4个重要的艺术奖项，包括我们从最上面来看，电影的奥斯卡奖、音乐的格莱美奖以及电视的艾美奖，还有在百老汇那边的极高的艺术奖项叫托尼奖。这些获奖人他们去看过神韵之后都给予极高极高的评价。这边想要特地的介绍一下最上面那位阿凡达。现在呢，神韵在大洛杉矶地区的演出，去年演了21场，每一场都爆满，就是因为阿凡达的制作设计总监在他的 FB 在他的社交圈里面大力的推荐。他说，我们做艺术工作的人在好莱坞光是做电影动画难度就很高，大家可以想象吗？是怎么样的一个表演团体可以结合背景的高科技动态天幕，而且现场的舞蹈演员是现场舞蹈的，另外还有现场的乐团伴奏，你不用是专家，用你的耳朵眼睛去感受，分秒不差。你可以想象这是一个多么庞大的工程，而且神韵每年演出的节目都不一样，所以他们都来观摩学习。好棒哦，这么厉害的表演，之前呢就只有在北美地区可以听到就是交响乐团这样的演出。那么今年呢是他们第一次离开北美来到亚洲。
9月15号的时候，他们在日本有两场的演出之后呢，9月17号就来到我们的哪里？台湾，而且第一站就到哪里？就到我们中立来。第一次的演出都是最美的。我待会儿还有一个美丽的故事。我们回到这个全台哦，大家看这个全台的布局，也是打破了台湾国际表演团体来台湾演出的记录了。之前呢，像柏林爱乐交响乐团，因为观众的关系，所以大概就是只能在大城市，像台北啦，最多到台中或高雄吧。可是这里面12个城市，从北边有基隆，有台北，有桃园的中立，有新竹，然后他们会到台中，然后也会到园林、嘉义、云林、台南、高雄，甚至台湾的东部都去了。右下角那个城市是哪里？台东。那右下角上右边上面呢，到宜兰。那第二个有奖征答，我们猜猜看，现在全台12个城市卖票最好的是哪一个城市？一定是最有鉴赏力的，对不对？对吧？好，猜猜看，来举手。中立。中立。还有别的答案吗？台东。台东谁说的？哎，来掌声鼓励。包还有一张，我等下颁奖给你，找不到。我真的还有一张，等一下，是因为我真的还有一张，居然是台东哎、欸！你知道台东市长啊，去年就一直想说能不能邀请神明到那边演出，因为所有国际级的表演都不到东部去。可是第一次邀请到来，你知道那边我知道现在他们的票几乎是完售，而且很多都是台东地区的福人社友他们去做购买的。那我这边呢，介绍到这里，我觉得第一次的演出都是最美的。接下来我想给大家看一个熟悉的画面，里面一定有各位很熟悉的一些好朋友。这个呢是2011年那一年，神韵第一次来到我们桃园地区演出，因为之前在桃园呢没有比较理想的场地，他们需要的就是整个艺术团演出是很庞大的。那我记得那一年呢，我自己在现场当贵宾接待。我其实很感动，我觉得作为一个晚辈，作为一个后辈，我看到了福人人带头在做什么样的事情。2011年那年，神韵第一次到桃园展演中心演出的时候，当时呢，3500地区的总监黄启田黄总监邀请着5位前总监跟下任的当选总监，挽着他们夫人的手，进到了桃园演艺厅，坐在了最好的位置上。我相信所有的艺术家们在自己事业有成之余，也想要怎么样可以帮助跟回馈这个社会。他们看到了神韵用艺术这种最柔软的方式，在一点一点地善化着我们这个社会。当时呢，黄启田黄总监看完节目表演之后，他很感动地说，他说在这个世道纷乱的时代，神韵的演出对全人类都有非常深远的影响。我记得 Gary 那年在国际年会上的演讲有一段我也很感动，他那时候说了，他说我们这个世界上有这么多的问题，有这么多人需要帮助，但是呢，我们往往很多人都会两手一摊说我没办法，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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没办法。那我们能不能每个人我们从自己做起，我点燃一根蜡烛，你点燃一根蜡烛，他点燃一根蜡烛，我们福人人就可以一起光耀这个世界。我当时我在想，我也想做一根小蜡烛。我知道神韵以他的艺术内涵的力量、文化的力量，正在一点一点的改变全世界的人的很多的想法跟看法。我觉得这是一件非常有意义的事情。之后呢，在我们整个大桃园地区呢，就是有很多的福人社，他们会把议会编跟拜龙编会或是受证呢，就拉到神韵晚会的现场，留下了一张张美丽的合影。还有很多的企业主带着他们的全体员工呢，来接受神韵的洗礼。我想神韵的音乐是为每一个人而创作的，我们都有心爱的孩子带他来欣赏这个国际级的演出，打开他的国际视野。我们有心爱的家人，表达爱意要趁早，孝顺要及时，带着我们家里的长辈来感受他们最温暖的记忆，传统价值的美德观，带着我们的工作伙伴
带着我们的社团一起来这里留下一个最美丽的回忆。黑方在这里非常非常诚挚的邀请大家，让我们跟着神韵的音乐一起神游中华五千年文明。Let the music of 神韵 transport you. Travel back thousands of years to the moment a new emperor ascends.Fly up to the snow-capped mountains, where the Tibetans give you a hearty welcome. Smell the incense in the halls of the imperial scholars. Ride into the battlefield with ancient heroes and legends.Journey through 5,000 years of culture with Shen Yun Symphony Orchestra. For showtimes and tickets, visit shenyun.com.我今天的介绍就到这里，谢谢大家。